了解了，不用求神，我们以后也一定会平安顺遂。我说的。好。陈烨，来，冷静。来，抓住！陈烨，你疯了！涨潮的时候你游过来，万一你被卷进去。疼。现在知道疼了，刚才逞能的劲儿呢？那我不能把小雨一个人丢在那儿啊，也不像你这么……那不一样。苗静，我不是否定你的义气，只是我害怕我会自私。什么在雕刻？过往的交错，回忆在陷落，长成你和我。曾经要什么，现在想什么？未来等什么？我们谁先说？我要你爱我。有点疼啊。最近几天啊，别吃发物，在这个伤口结痂之前，尽量别沾着水。你那个腿啊，没有伤筋动骨，问题不大。你们来一个人给我拿药吧。你们先给我去拿药。我去吧。妈呀！你能不能给我个痛啊？你把我甩你背上，那个干脆劲儿呢？你这样，你先自己敷一下，我去给你拿止疼药，陈哥那儿有。我去给你进去。干嘛去啊？哎，老大，那个我找陈哥拿止疼药，他不在。那我找静姐，他也不在。啊？陈烨，你每次救我的时候，心里都在想什么？非要说的话，什么都没想，多一份思考和犹豫的时间，你就多一份危险。那我呢？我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你会担惊受怕；那你冒险的时候，我就能心安了吗？有时候我真的不知道，是你太伟大，还是太自私；是你太爱我，还是太不会爱我。
让我想到我小时候看过的一个故事，《快乐王子》。我就像海底的巫婆，你不断用自己做交换，之前换我的未来，现在换我的平安，但是自己却并没有换回来快乐。快乐王子和海巫婆，不是一个故事里的角色。陈烨，我原本以为我回来能把你从这个地方带走，但是我错了，我只会让你更受伤，更痛苦。我都是心甘情愿的。你在遥远不可及的对岸，我在呼唤无声的对白，漂浮在光年之外，两颗心不能明白，你是否还在等待？我有在一闪一闪的未来，你什么时候才能学会爱你自己？现在完整心脏的独白，我只要你离开。我听见一声一声的呼喊，一次一次的离开。我一直存在。我又在一闪一闪的未来，一句一句的现在，完整心脏的独白。我听见一声一声的呼喊，一次一次的离开。我一直存在。乔儿，我这儿差不多了啊，大概还有个10分钟开饭。行，我们也快好了。我本来想找个时间自己去你店里。我今天又没什么事儿，就直接过来了呗。哎，我上次推给你的微信加了吗？还没。是不合适还是什么？乔乔，问你个事儿呗。你说。陈毅是不是有女朋友？这个我不太清楚。你怎么啦？你之前不是还说什么江湖儿女拿得起放得下，潇潇洒洒的？你这不是没放下他吗？也不是。你跟苗静熟吗？苗静见过几次，但是不熟悉。你们聊啥呢？八卦，你要听吗？饭好了没？马上。尝尝这个牛肉丸。你这老点那个丸子，我这丸子巨好，他们全是那手打。牛肉也腌了好久了，尝尝。你别光说，你尝一下。你说一会儿你再尝一下这个汤。这汤全是你自己弄的，你感觉比那种火锅底料煮的好吃多了。那肯定啊，那他就是我1斤1斤喂胖的，你以为呢？
不增胖了？没有，那你说什么？瞎编的，逗你玩的呗。瞎编的。这个居然还是活的，这买挺鲜啊。我去，你看它冻着的呢，你看支棱出来，你看，挺好。不仔，哎，问你个事儿呗，你说，苗静跟陈毅是不是谈恋爱呢？他俩谈不谈恋爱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但是我觉得，你要是想跟一哥和好的话，可能是有点够呛了。那听你这意思，一哥喜欢的人一直是苗静。那苗静呢？她也喜欢一哥吗？我又不是他们俩肚子里的蛔虫，他们的事儿我就没那么了解了。那就是互相喜欢的人还没在一起。那我也不是没有机会啊。丽姐，我这话说的可能会有点难听啊，但是苗静确实跟别的人不太一样，她是一哥命根子。之前那是因为她在海城没回来，现在这俩人台风来都拆不散，除非苗静自己要走。他俩隔得太远了，不是一样的人。但是他们俩的事只有他们俩自己清楚，咱们都是局外人，融不进去的。波仔，我那个蘸料有点咸，你要不给我换瓶可乐吧？啊，去。多吃点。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对，谢谢你，陈哥。哎，没事没事，我们先走吧。就在那边。之前谁信誓旦旦的跟我说什么不会晕船晕车的，现在还扶着人家陈经理在这吐。我这是水土不服，好吧？没事吧？哎，谢谢，没事。我喝点。哎，陈哥，我们这车还有位置啊？不用了，我坐这个车，你好好休息啊。咋了？这是怕我吐圈上吗？快上车吧。陈经理这么做不嫌挤啊？我这2天眼睛特别干，被海风吹多了，坐前排见光会流泪。你觉得挤就到副驾坐呗。这2天你陪着我们也确实辛苦了，前排有遮光板，位置还大，适合休息，还适合你。好了，你让开，我坐前排，你们在后面好好休息。让我。哎。走吧。曾总，你回酒店和我们不顺路吧？先送他回去，我再回酒店。谢谢。用这个吧。
腰都做酸了。回去好好休息。你也是，那再见了。行，公司见。好。还有啊。 走吧，师傅。啊，好。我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你会担惊受怕；那你冒险的时候，我就能心安了。有时候我真的不知道，是你太伟大，还是太自私；是你太爱我，还是太不会爱我。 你今天不舒服吗？看起来没精打采的。我煲了汤，一会儿喝点。我没事。你怎么了？我看要下雨了，我去收衣服。 我到底哪儿惹他了？